大 S 在日本旅游感染了流感，却因此而病逝，大家好震惊！流感这么可怕吗？日本明明不也就是医学发达的一个国家，怎么救不活大 S 呢？导游全程目睹大 S 如何感染了之后，4度就医却无法住院获得更积极的治疗，短短4天夺命的整个过程太震惊了，无从想象。大 S 生命最后的4天历经了怎么样的痛苦折腾？等一下，我们有来自于临床医师跟马老师现身说法，告诉您整个流感有多要命，而肺部溺水的夺命瞬间有多痛苦。大 S 的病逝重重敲醒了流感防疫的警钟啊！大 S 徐熙媛不幸在日本猝逝哦，现在大 S 的这个家人啊，会在这个日本把大 S 的后事整个处理完，遗体火化之后呢，家人再将这个骨灰搭飞机带回这个台湾。那事发的当下，其实在大 S 的这个演艺圈好朋友，包括这个贾永婕啊，他也很够意思的，紧急就飞到了这个日本，他也见到了这个大 S 的这个最后一面。贾永婕后来他在网络上也有把这个过程这个披露出来，他有提到说，当时在这个现场，他看到这个大 S 的老公就是韩籍的艺人具俊晔，他在现场哭得撕心裂肺，那个哭声啊，让在场的不只是大 S 的亲人、家人，还有他这些好朋友，听得都心碎、心痛了。那最后还这个具俊晔还深深的一吻，跟这个大 S 道别。那综合媒体所有的这个报道，大家都觉得奇怪，大 S 的这个病程怎么会来得这么突然？后来才发现说，大 S 她在1月25号。她有跟这个老公具俊晔一起出席这个王伟忠，她在嫁女儿的这个长女啊，后的这个归宁宴。那当时公开出席的这个归宁宴就传出来说，是不是因为出席的这个场合被传染了这个流感？所以你刚刚提到了，就是说她到了日本旅游第4天就出事了，就被夺命了。但是流感都有潜伏期啊，换句话说，如果我在日本被感染的话，也不会这么快4天就出事啊，所以有没有可能就是在台湾感染？可是会在台湾哪里被感染的呢？所以网络上就有人列出了一个时序表。那在到日本前几天的话，往前推，大概就是1月25号，我刚刚讲的这一场这个公开的归宁宴场合。对，那有人就想说，那战犯会是谁呢？后来就有人发现说，他大 S 的好朋友黑人陈建州跟范玮琪黑范夫妻，在1月22号的时候，他们全家。他的一对双胞胎儿子就得了这个流感。那得了流感之后，当时范玮琪还在 IG 上、网络上贴出来说，儿子得了 A 型流感，然后还说爸爸，也就是黑人陈建州，他也得了这个流感，也感冒了。那等于一家人都病恹恹了，也就是说一家人都感冒了。但一家人都感冒了之后呢，黑范夫妻2人，他1月22号出了这个事情，1月25号3天后，他还是去出席跟这个大 S 他们家全家都在这边合照，你可以看到，那他们去出席的这个归宁宴。所以等等，今天。3天前一家人流感或感冒病恹恹的，结果3天之后你跑去这边大合照，吃了这个归宁喜宴，然后大家没戴口罩，那有没有可能在这里感染了大 S 呢？那当然有可能在这个场合就会变成一个传播的媒介。首先我刚刚讲22号嘛，22号之后呢，3天之后25号你就去出席这样的活动。对，那25号过了3-4天，也就是29号，大 S 开始剧烈的这个咳嗽，然后他也准备要出国去日本，所以都有刚好几天的这个状况。那后来在网络上也有人发现说，在小红书上面有人去分享当时在日本这个接待大 S 和他的这个家人，等于是地接旅行社他们疑似导游的这个跟他朋友之间的对话。导游就是第一手的观察，他看到了什么？他看到的说，当时这个大 S 在大年初1，1月19号的时候，他们一家人抵达日本箱根的时候，大 S 已经有咳嗽、哮喘的这个症状了。大 S 她的这个体质本来就不是很好，那出现这样的一个状况就要注意了。可是到了大年初2，1月30号，他们人在箱根，大 S 还是持续的身体不适，所以那2天他都待在旅馆的房间里面，没有外出。那到了1月30号，也就是初3的时候，因为他们还在箱根，那当时呢，他们就叫了救护车，紧急把大 S 送急诊。可是你要知道，在箱根，它并不是像东京都一样大都市，它没有这种大医院或医学中心。那你到了这个箱根小医院没有办法治疗，只好转往大医院。对，那确诊发现说跟这个 A 流，就刚刚讲的这个黑范夫妻他们的小孩一样，得了这个 A 型流感之后确诊开药，他就回去了这个旅馆回去休息。可是到了2月1号呢，他们一家人到了东京。那当时到东京的时候，抵达之后并没有接受进一步的就医治疗，一直到晚上的时候，半夜大 S 的病情就急剧的恶化，一直到2月2号。
东京医院的时候呢，那时候已经几乎来不及了，所以2月2号上午呢，他就半夜的时候再度就医，等于是2度就医。是，那2月2号上午7点，他就不幸这个离世。所以看到这个状况，大家就想说，当时他们传出来说，因为从日本也传回来，大 S 跟他们家人一行人到了这个日本著名的箱根，也是泡温泉的圣地，箱根温泉。好，那泡汤这个做法，我们姑且不知道说大 S 到底有没有泡汤，但是这个胸腔科医师黄轩他就有提到，他说如果这个去日本旅行泡温泉啊，你如果是得了流感，身体不舒服的话，你去泡温泉反而会流汗等于是脱水，会加重这个疫情那个病情的这样的一个严重性啊。好，那我问你就是说日本也是一个医疗网络相对完整而发达的国家。怎么会救不活大 S 呢？的确，但是他不是也给药了吗？在日本职业的医师就有讲说，因为日本的医疗它的分级制度是非常的明确，而且是严谨的，所以比如说你去箱根它毕竟不在东京都，它不是那种大城市，那或者是你在北海道的一些日本的乡下医院，你可能没有像台湾到处都是医学中心，到处都是大医院是。那在日本可能就没有急诊哦，也没有医师值班，也没有这个 ICU 加护病房，所以你一定得要转诊。所以我刚刚讲那个大 S 的状况，不是到了箱根从小医院转到大医院才确诊 A 流吗？所以通常要到小医院或诊所内要写一个介绍信，日文叫做绍介函，是才能拿一个介绍信到了这个大医院去。对，而日本第二个，日本急诊要预约，不像台湾这么方便。你要像台湾1、2级重症的患者这种状况，你才可以不用预约，那已经到很严重的情形。最后一点，还有日本的医师啊，他不像台湾的医师这个英文程度其实还不错。那日本的医师不喜欢看外国的病人，因为他英文程度没有台湾人好。你要问病程，你要问病症的话，你怎么沟通？再加上在外国人如果在日本要看病的话，收费是直接跳3倍，也就是300%，所以都加深了这个日本的医师不喜欢看外国人这个状况啊。今天我为大家邀请到马老师来跟大家现身说法。老师曾经在6年之内3度罹患感染了 A 流，就现在台日大流行的 A 流。你说那个感觉形容非常生动，说像是你的肺部快要溺水一样。那不就大家都在问大 S 在最后生命的关头是有多么的痛苦跟折磨？你说你约略可以感受到其中的1、2啊？误伤其类。这一次大 S 的事件，我很痛苦，因为我曾经跟他一模一样，九死一生，但是我幸运的活过来了，而大 S 没有走过来。各位观众，你一定要知道。那是一个多么痛苦的过程。我先简单讲，我是在三军总院松山分院检查出来得了新流感 H3N2，然后转院转到中校医院，在中校医院701病房住了5天。是，你知道5天之后发生什么事情？发生什么事了？发高烧40几度，呼吸不到空气。那个肺照出来全部是白色的。你不是说你曾经还扎了一根多深的针，从背部下针抽了多少水出来？那是因为你的肺已经严重肺炎，整个浸润了，白化掉了，整个白化掉了。那白化掉，它已经失去功能了。是，当然失去功能之后，心脏也受影响。对，心脏就肺积水。对，肺一积水更不得了，肺积水更不得了。为什么？肺里面都是水。我问你，肺还可以呼吸吗？不能呼吸。对，你就是就这样子。对，然后用长针，从背没有麻药哦，就是比如说从这个背这样下针，从背直接就戳进去，戳到肺里面去。而且我本来以为说肺积水，你抽出来就肺嘛，一点水，500多 cc， 一大管500 cc 的水，500-600 cc， 它抽出来之后水是什么样子？有一点黄色，我告诉你，那个抽的那个医生还很幽默，抽出来后，他把它打回一个袋子里面，一袋稍微带黄色的，是，他这是你肺直接抽出来的水，他说你要不要做保存留恋，还问我要不要做保存留恋，太可怕了。所以我告诉你，我是新流感重症，我太了解大 S 发生了什么事情。好，听马老师讲到这个地方，流感真的不能轻忽。继续在我们的现场为大家邀请到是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感染科主治医师王仁贤王医师。好，主任你好。所以刚刚我们听马老师这样讲，在对比大 S 在日本啊，今天就听到一个说法，就是说如果他在台湾或许
医师可以透过更积极有效的治疗，可以把这条命给抢救回来。可是，在日本，就你的了解，我刚刚提了，它不也是医学极为发达的地方吗？你怎么看？就是一个标准的流感重症，它就是进行的这么快。我相信在日本啊，日本它本身是一个非常害怕流感的一个国家，而他们的克流感的那个使用量是全世界几乎是最高的。那在那种情况之下，我相信他们的医疗上面绝对不会有任何的误失的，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只不过这个疾病进行的太快了，那这个是标准的流感重症，而且本使用克流感的幅度是比台湾大的太多了，所以我相信在乡下的医院一样能够用到克流感，因为日本的克流感的销量是比台湾大的非常非常高的。日本人是很喜欢吃克流感的，为什么？因为日本有个病非常奇怪，就是流感的一个弥漫性的坏死性的一个儿童流感脑炎，那这个在日本造成了很大的死亡率。那这种病基本上来讲只有日本有，其他国家非常的稀少，所以他们怕这个病怕死了。从克流感一上市，基本上他们的那个用量就已经非常非常高了。那到现在为止，相信绝对不会低的。所以在箱根那个地方，我相信不会没有克流感投下去。那现在话又说回来了，即使克流感有投下去，流感重症也挡不住，因为流感基本上它的治疗是不能够靠药物的，它要靠疫苗啊。你疫苗把这个免疫能够导向一个正轨的话，它基本上它就不会走到细胞因子的风暴，也就不会产生死亡。好，谢谢主任留在线上，我们等一下还有更多问题要来跟您专业的来请教。所以竞品我们看到了，今天开始好冷，有没有？很多医师提醒，记得吗？将近10年前，2016年那个霸王寒流，当时伴随而生非常要命的流感疫情，大家也警觉到了。就今天看到这个消息，我实在有点担心，10倍数的人。更多的人爆发出这样的人强打疫苗，台北已经说了，今天打完，明天就没有了。对，你去看很多的这个诊所，最近真的看诊因为流感感冒的人一大堆哈。根据疾管署的这个统计啊，过年前，也就是今年第4周，大概1月19号到1月25号，过年前那1个礼拜啊，类流感的门诊、急诊的就诊人次啊，你知道吗？已经达到了16.2万人啊，可以说是创下从2016年以来近10年流感的这样的一个流感季啊，它的一个新高纪录。尤其光从去年10月1号，你再到今年的2月2号。你来看，已经有132例的死亡病例，它都是超过90%确诊或死亡病例都没有接种这一剂的这个流感疫苗。所以，当大家意识到这好像疫情越来蛮严重的，大家的一堆人得了流感，你就知道说，民众开始去涌入这个流感防治的网站去查询这个疫苗的剩余数量。尤其在昨天这个早上传出来大 S 不幸猝死的新闻之后呢？除了网站一度宕机之外，1天之内啊，公费的这个流感疫苗就打掉了4万多剂。那疾管署目前有讲啦，他说公费的这个疫苗至今啊，剩余量大概不到20万剂，也就是16到17万剂左右。但自费的各厂牌的流感疫苗，自费疫苗还有40万剂。所以台北的公费疫苗，你截至今天早上为止，大概只剩下6200剂哦。是。高雄呢，剩下8200剂。一下就打掉了。对，打完就没了。这个是公费疫苗了哈。那医生也提醒说，今年打完之后，每年都还是要记得打。你不是今年打完就好，因为每一年的这个病毒株都不一样，所以流感疫苗要对付的这个病毒株的情况，你还是要根据每一年政府公布的这个流感疫苗的整个情况，去按照那种流程去施打。这次大 S 呢，染到了流感而不幸病逝，大家才赫然发现，流行性感冒而不是有感冒就跟我们的感冒一样，那完全不一样。医生说利蒙就是你卵用。这个流感可是比感冒还要恐怖啊！对，最近被常常提到的就是日本和台湾主要流行的，它是主要同一个病毒株，就是 A 型流感的 H1N1。据说这个死亡率大概是1/1000，这是一般流感，你刚刚提到一般的感冒，它是一般流感的4倍啊。那再加上流感，它跟一般感冒不同的地方在于，通常它的症状发作一般比较突然，然后痊愈的时间也比较长，还有
流感造成的这个全身性的这个症状也比较严重，比如说会怎么样？肌肉酸痛，而且你还会发烧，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跟一般我们感冒只是咳嗽、流鼻水那个不太一样哦。但是胸腔内科医师苏一峰也有提醒，你不是只是要观察他有没有发烧哦，有发烧才是流感，不一定哦，不是，他是要看说喘。还有意识状况变差，这两个苏一峰医师认为这才是最重要的，因为他说流感的重症指标有时候比发烧更重要，你千万不要轻忽。当你碰到有喘或意识状况变差的时候，你就要赶快到大医院去就诊，否则你还想要再过几天说再去看病啊，拿个药吃就好了。到时候如果一旦病况这个急转直下转重症，你就维护就来不及了。所以你就看到这一次这个16.2万人次的就医，真的好可怕。10年来最严重，你就想到了10年前的2016年那个霸王级寒流来，那是什么样的一个地狱场景呢？对，2016年的时候，记不记得那一次霸王寒流非常冷到这个5度，甚至这个接近0度，是，然后还下了这个冰线。那当时的这个刚好碰到是1月20几号的时候，也是刚好快要碰到春节。对，那曾经导致当时全台湾的急诊的这个系统啊瘫痪，哎呦，大家都跑去看医院啊，看医生啊。对。甚至2016年1月霸王级寒流席卷全台湾的时候，儿童急诊科医师谢中学他去回忆当时的这个急诊来诊的人次，还有留院观察的这个病床观床数啊，都创下新高。对，我记得那时候我也是接到了很多的民众在这个打电话拜托我们说，能够关心医院里面还有没有病床。那因为什么没有病床？所有的这个床位啊，只能安排在走道跟大厅，所以许多的这个长辈跟还有小朋友啊，他就只能坐在轮椅上吊点滴，或者是在这个走道上，小孩的哭声跟家长的骂声此起彼落，这个骂声不绝，所以让人家回忆10年前以前的状况就是这样。可是现在又碰到又冷哦。你想到了异常的低温，伴随着非常让人担心失控的流感吗？好，我们的王仁贤医师呢，继续在我们的线上。王医师，我再跟你请教，我刚刚提到了疫苗，我们知道疫苗很重要，可是有另外一派人说没关系啊，当我有一点不舒服的时候，再投以预防性的克流感，是不是也同样有效呢？它绝对不能靠药物的，病毒是要靠免疫力的，病毒很小，所以世界卫生组织早就告诉全世界的人说，流感它如果出现了连续3天有39度的话，这个病人他就会往重症去走。流感是会到肺的，就是像大 S 这样，它会到肺的。那到肺它怎么到？就是流感它往下走了，它沿着上呼吸道往下面去走，它为什么没被挡下来走下去？就是因为它免疫没有起来嘛，起来它就是从上面，它就根本走不到下面，在中间就被断掉了。可是你中间没有断掉，一直往下走，就变成流感重症，那在这个时候，我们人类就会启动了第2套免疫系统。第2套免疫系统就是细胞因子风暴。那细胞因子风暴跟我们第1套免疫系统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的第1套免疫系统，它基本上来讲的话，它是只杀病毒，但是第2套免疫系统会杀我们的细胞啊，所以的衰竭，甚至个体的死亡是这样来的。所以只要大家不产生这个细胞因子风暴，我们人就不会死亡。那细胞因子风暴要怎么产生？就要把它导正到它的正常的免疫就结了嘛，所以就要打疫苗。好，谢谢医师的专业解说，旺哲。所以我们看到大 S 一个流感要了他的命，大家非常的震惊的同时，我们也更关注接下来另外一个跟疫情更大的风暴，就是争产争小孩的风暴。看到汪小菲昨天深夜来了，深深的一鞠躬，要大家多说大 S 的好话。谁说过他坏话了？不就是你们母子吗？从头到尾黑大 S 的就是你们啊！大家说不要演了。演更大的是大雨滂沱当中走了30分钟，不知雨还是泪，演这干嘛呢？网友说，该不是为了争产吧？是啊，俊然哥，光看这几个画面，大家觉得很好奇，为什么每次汪小菲出现的时候就有镜头在拍他呢？大家不会觉得很好奇吗？你看哦，汪小菲明明还在泰国度假，但听到了这个大 S 骤逝之后呢，直接先来到台湾。可是昨天当下，基本上徐家人通通都去日本了，结果你汪小菲是跟着你的太太一起来到台湾，结果看到镜头之后呢，马上90度鞠躬哦，所以要说尽量多说一些大 S 的好话。没有人在说大 S 坏话，不就是你们这一家人从头到尾这10年以来不断的在毁谤大 S 吗？你看哦，在这一场结束之后呢，
汪小菲后来去哪里？去了信义区的他的住家豪宅。结果呢，怎么又有媒体在跟拍他？大家不觉得很好奇？这两个地方，一个是在机场，一个是在媒体。要不是汪小菲可能有告知媒体的话，媒体怎么可能知道你要去哪里？所以大家很好奇说，这两个画面为什么汪小菲会出现在这里？导播画面继续看哦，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是在大雨滂沱当中被媒体拍了他30分钟，我就问。机场，你上了你的车，你不能直接开到地下室吗？对，提早半个小时的路程下来，走给媒体拍啊。是，你看到画面哦，明明下雨要干嘛？至少要戴个帽子，撑个雨伞嘛。可是你看汪小菲，他有撑雨伞跟戴帽子吗？基本上都没有，所以让人家觉得看这画面会觉得，有这么悲催吗？有其母必有其子，大家就说来看看张兰这2天演多大呀？张兰是这起大 S 的这段婚姻里面有最争议的人物之一哦，因为我们回顾过去10年以来，张兰每次基本上都开直播在批评大 S， 说你们怎么样。可是大家也要知道，大 S 有对张兰这一家人口出恶言过吗？基本上都没有。那昨天大 S 的逝世消息出来之后呢，张兰基本上在同一时间，她又在她的社群媒体发文发的文章还觉得很奇怪，叫什么单亲妈妈的励志短影片。结果呢，网友直接轰爆他嘛？难道连大 S 逝世这么大的新闻，你张兰都不知道吗？因为其实昨天早上在新闻报道之前，汪小菲他自己社群软体不是换上一个黑画面吗？对，所以汪小菲早就知道这件事情了。结果你张兰难道都不知道这件事情吗？不可能嘛！所以你后来被网友轰爆之后呢，他赶快晚上写了一篇文章，说这个我们对于这个大 S 这个小孩子要怎么样，要给大 S 道歉，要给徐妈妈加油打气，写了这篇文章洋洋洒洒的，但很多网友还是不买单啊。来，今天曝光被网友挖出来，昨天张兰的直播里面的一个细节，大家仔细看，是，请望着细细的帮我们瞄进去，这对母子如何让人觉得轻浮的态度看待大 S 的离世。这个1月30号，也就是大年初2一早的时候呢，其实张兰就开了直播。结果开直播之后呢，突然有个门打开了，门打开是汪小菲总进来，就汪小菲嘴里说：“哎呀，急死我了，急死我了！”就张兰听到说：“这个我明明还在开心心的开直播，就看到汪小菲神经紧张的样子，他也开始把笑容收敛起来，觉得好像气氛不太对，他就直接问汪小菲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汪小菲说：‘快嗝屁了！’这什么意思？”这个难道就是在预言？难道他已经知道大 S 当下的一个情况了吗？回到时间序，1月29号，大 S 刚好到了箱根，是，所以1月30号就是他到日本的第2天。对，如果他们的主词讲的是大 S 的话，人已经命在旦夕，已经很严重了，快嗝屁的。这是什么话呀？对啊，所以怎么讲得出这个话？我觉得百思不得其解。那你讲完这些话之后呢？这件事情到底有没有跟大 S 有相关？现在大家网友也在讨论这件事情哦。好，如果你都已经知道大 S 可能在前面情况就不太妙了，结果你昨天还在你的社群上面发一个不知何云的一个文，所以大家觉得说你张兰是不是从头到尾你是在消费大 S？甚至你这一整家人，不止张兰，可能汪小菲也在。从头到尾这一家人在演一出戏，在消费大 S。现在大家都在质疑你这一点，因为过去张兰我在讲跟大 S 这个汪小菲跟大 S 这段10年的婚姻里面不断的口出恶言，基本上大 S 都没有对她的婆家有口出恶言一次。可是张兰不一样，张兰基本上每次开直播东抱怨西抱怨的你都开地图炮，甚至你看当时其实张兰的争议，包括那个俏江南餐厅大家印象非常深刻。过去张兰就曾经为了这个俏江南餐厅为了在香港上市，她更换国籍。大家我刚刚去查一下，现在大家都以为这个张兰是中国人，有没有？不是她将叫她国籍叫圣克里斯多福吉尼维斯。大家有听过这个国家吗？可是像张兰就是这个国籍。那她换了这个国籍之后呢，为了让俏江南在香港上市甚至当时还跟 CVC 的私募这个基金公司一起合作。好，结果呢，希望用了股权换基金的方式，结果做起来生意没有起色啊。最后结果就是大翻车，是，结果大家告到法院去啦，翻更大。张兰现在给自己掘了一个更深的钱坑坟墓，43亿。他们家哪有他想的这么样的体面跟大方？难怪我都懂了。今天人嫁进你家，人还活着的时候，你蹭好蹭满，注册我们也讲到了，商标你把它当摇钱树，结果人走了，你还要蹭他的流量所以那个43亿的那个坑大家现在网友在事后讨论说，还好大 S 已经离婚了，不然就要背这个坑，跟你背一辈子，你知道吗？那我就问了，现在大 S 留下了，有人说5亿、6亿，更多的
遗产是怎么办？因为现在有媒体报道，现在大 S 到底有多少的遗产，现在也变成大家关注的焦点。所以有遗产这个话题，所以才有昨天汪小菲的这一出戏，是不是在要争遗产的，现在引发大家讨论。那大 S 呢，其实在信义区其实有2栋的豪宅，加起来大概市值6亿元。那你要看到，其实你看，虽然张兰的这些母子对大 S 看起来不是很友善，但是这个大 S 曾经还借过汪小菲1亿元。去给你周转，去给你协助怎么样？那现在呢？其实大家算一下，大 S 整个的样子一个身价，其实大概高到10亿元左右。为什么大家觉得说大 S 可以有这么大的一个身价？因为大家不要忘记大 S 从高中就开始出道了当过去唱过了10分钟的恋爱啊，主持过娱乐100%，演过30年到现在，演过非常多的戏剧跟电影，所以他累积到了非常大的一个身价。那现在问题来了，像大 S 骤然离世之后呢，那这些遗产要归向谁啊？对，归向谁？这大家非常好奇。那因为现在大 S 她有丈夫叫具俊晔，是韩国人，那她有2个子女1男1女。那现在如果按照中华民国的民法来分的话，可能各1/3。那现在问题回来了，各1/3情况下，她这2个子女是不是中国籍？这个就变得非常关键。差别在哪里？差别非常大。如果是中国籍的话，这2个子女是中国籍的话，现在地政司有指出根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如果他们这2个子女是中国籍，不是中华民国国籍的话，最多只能继承200万元所以你变成说，这10亿元的身家就不会到这个小朋友身上了。但如果说，这小朋友如果是台湾籍的话，那可能就可以跟具俊晔说各拿1/3。可是你不要想。各拿1/3，他2个小孩是不是变成说汪小菲如果他有这个小朋友的抚养权的话，是不是等于变成拿了2/3了？所以现在变成有这样的一出戏存在。所以大家讲说，现在大 S 虽然骤逝了，但是接下来留下来的遗产争议恐怕还要正要上演。今天为大家邀请到年姐来到我们的现场，年姐，我们现在听到这个地方讲到了汪小菲母子，就你知道到底怎么样的一家人？现在网友就说：“好啊。”你们在我们大 S 还嫁到你们家，你就把她摇钱树吃干妈净到人都走了，你还演很大，为的不就是图后面的4万6万这么天价的遗产吗？张兰、汪小菲如何联手把大 S 从我们这样一个女神，到最后到嫁到你们家之后，生了孩子之后，到你们最后把她妖魔化的整个经过，其实呢，在没有大 S 嫁进来之前，没有人认识汪小菲，没有人知道张兰这号人物，顶多就是说是一个餐饮业者而已。但是现在你知道吗？昨天微博热搜前20名，大 S 有10则，其他10则是汪小菲加张兰的。你何能有这么大的魅力，占这么大版面，短期间之内这样的爆红？当然就是因为蹭大 S 而来。好，我蹭了大 S 之后，我有名我有利。张兰只要上去开直播，她那个酸辣粉一次可以卖几百万包好，那是几亿的收入，我当然要蹭我为什么不蹭？好。不管你是我们媳妇，或者已经变成前媳妇，我还是要蹭。好，那他怎么蹭呢？他孩子生了之后，他就要大 S 一定要小孩要带到北京嘛。可是大 S 没有办法适应北京的干冷气候，就回来台湾。婆媳开始斗法之后，汪小菲就从此就是站在妈妈的立场了，因为婆婆认为说这个媳妇不孝，不让我看孙子。好，我回去台湾的时候呢，也不让我住你们家，我得住饭店，等等的。好，婆媳斗法之后，汪小菲也变了一个人。当然就说。我觉得啦，就说因为太大的名气而来的，当然都是因为大 S 的关系，所以呢，很多人要找他做生意很多的这个莺莺燕燕围上来，所以后来不是有很多的这个外遇发生吗？婚内出轨到大 S 是累积了很多证据之后才跟他爆发，当然汪小菲不承认最后呢还演变出来说，其实。在你跟那个光头在10多年前你们就开始联络了，连这种污蔑的话都可以讲得出来，其实。在大 S， 我觉得他的身心状况会巨疲到这样子就说精神不好，心情不好，跟汪小菲、张兰合起来污蔑他、抹黑他，是有很深重的一个关系。观众朋友，从今天开始，全台警力、警方、警网神经要紧绷了吗？为什么？今天全台最大帮派竹联帮的帮主，号称11的黄少成，今天病逝，享年75岁。这意味着什么呢？没错，每一个江湖人如果真的要出事的时候，就是帮主如果过世的时候，尤其是说没有指定接班人的时候，那就引起什么势力的大重整的时候，不只是你本身的帮派，譬如说竹联帮会受到影响之外，各个帮派也会有所谓的这个争夺
这个所谓地盘的时候，这就会发生重大事件。那为什么我们会这样说呢？因为就在今天传出最新的消息嘛，竹联帮的现任的这个帮主夭或者人家叫夭哥的黄少成在上午病逝。那因为他在1月27号小年夜的时候，在家里面就突然昏迷了。那昏迷之后呢，因为他目前为止来说过世的时候大概是75岁，他是台湾的江湖上面来说的话，在竹联帮可以说当最久的这个黑帮的这个帮主。是，那么就像提到嘛，竹联帮是个大帮派，有2万的帮众，那地盘那么多，好，所以不只是谁要来接他的班是个问题之后，还有因为帮主不在之后，其他帮来觊觎你的地盘，所以人家就说2025年的时候，恐怕这个所谓黑帮乱斗会因为夭过世后，恐怕再起的一个局面。来，今天我们谈论的是竹联帮帮主夭在今天病逝。夭大家可能不熟，但竹联帮可是最大的一个帮派组织，它是如何在竹联帮2-3万人的这么大的组织里面，他怎么崛起？对，我们知道，事实上竹联帮的这个帮主所属的话，事实上有经历过2次大的宫斗，也就是2个门派之间的这个斗争。好，第一次门派的斗争是所谓的这个陈其礼还有这个张安乐。那陈其礼，我们知道陈其礼本来早年就是竹联帮最大的嘛，那他跟张安乐互相互斗之后，后来张安乐就到美国去，陈其礼奠定了他的第一把手。后来陈其礼呢，因为他不是被通缉嘛，跑到柬埔寨去，所以因为跑到柬埔寨去的时候，所以后来的竹联帮在台湾有非常多人就是出来了。出来之后呢，当时的时候有2个人是重要人物，一个是黄少成，另外一个是赵尔温，2个在争夺所谓的这个未来的帮主谁属的这个局面。好，谁属的局面谁也不让谁嘛。那谁也不让谁，一直到2007年的陈其礼过世的时候，我们知道，事实上过世的时候，我们知道黑帮就是这样子。谁能够出来担任这个前帮主的治商委员会的主委，那一定是你就是未来的老大嘛，对不对？就没有，就是赵尔文跟这个黄少成到底谁属的时候，就后来呢，黄少成就出任所谓的治商委员会的主委，然后赵尔文呢，在这个治商委员会连名字都没有，所以人家就知道说，哦，原来陈其礼或者说这个竹联帮所属意的帮主就是黄少成。那因为这样，他就坐上了整个帮主的这个位置了。你要上位，你得有战功。对，而当时这么话最跟党的帮主夭，后来出现在媒体前，怎么变成一个垂垂老矣的老人，还得用轮椅推呢？对，好，那为什么他叫夭？说实在，因为他在这个眷村出生，对不对？然后他国中时候呢就被同伙拉进，说，哎，我们要投入这个竹联帮。好，所以那因为呢，他当时年轻非常轻，国中的时候就被拉进去。你看那时候陈其礼啦，或者张安的，跟他都有个年纪的差距，所以他就因为历史岁寒，就年纪最小，所以就夭要老夭这样一个状子，就他名字。好，那名字那你要有战功啊。好，那有什么战功呢？因为在民国73年那时候呢，事实上当时的这个竹联帮要扩大地盘的时候，跟黄埔帮的老大呢，他们有互相的结怨，就赵念同，他就没想到夭就出头天，好就说，哎，我把这个对方砍死之后，就没想到就这样子，他就一炮而红嘛。那一炮而红就是你江湖事，你要奠定江湖地位的一件事嘛。你把对方的老大把他这个能够处理掉，那当然是你的身份地位就变得不一样。然后后来，因为他屡次被列为所谓的主要这个检肃的这个对象嘛，那被检肃的对象之后，后来在民国86年呢，就成为这个治平扫黑的对象之后，他就到澳门去了。那么到澳门去的时候，哎，总是这个离乡背景啊，然后后来就可能就是这个比较没有办法郁郁得志啊，然后就开始这个饮酒作乐，然后吃的东西比较多之后，后来就你看从年轻的时候，哎，还能够动武动枪，到最后来说的话，可能就越吃的身材就走样，然后后来还罹患上了糖尿病，所以后来呢就坐轮椅的一个情形。说到夭，不能不提在竹联帮内被形容是最神秘的堂口，也是最剽悍的堂口，这个叫静安会的神秘的单位。这单位简单说一个大白话，对，就是帮主夭的贴身的禁卫军。对，没错，他有多低调，他有多强悍。对，没错。那我们知道夭他过世，对不对？那过世之前，其实他有一个布局，什么布局呢？他希望有他的接班人嘛。那接班人他主意的对象呢，应该是他的儿子。叫黄金宝。好，那这个跟他有什么关系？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2022年的时候，当时的时候，曾经他有这个73，这个当时夭是73岁，他有一个寿宴。那寿宴摆下去的时候，大家才第一次看到这个我们画面上框起来这一位。这位是他的儿子，叫黄金宝。那黄金宝的时候，因为他在这个寿宴是2022年，那他回到台湾是2020年，那回到台湾来哈，他们是父子第一次同框的一个画面。你说我们看到同框是父子已经22年不见了。对，好，那为什么这样说呢？事实上，我们就讲这个黄金宝呢，因为本身呢，他是1985年在美国出生。那他是夭呢，跟他的这个算是前情人所生的一个小孩。那因为他这个小孩独子嘛，那于是呢，他就非常的这个
认真的这个对待这个儿子。但这个儿子呢，因为可能有一个江湖的气力啦哈，那在美国长大之后，2000年的时候，他居然犯了一件事，他又拿了个双枪。然后替这个朋友，因为朋友当时可能有一些这个纠纷，还要帮他出头之后就没想到被逮。他才15岁，对，双枪啊，对，那跟这个夭当年年轻是不是有点虎父无犬子？好，那就这样子。好，那这样，因为当时美国的法律相当的严苛，当时美国有这个加州的这个修法，就是校园枪击案的时候呢，事实上你是青少年，我给你重判。对，他当时被判了75年的徒刑。75年的徒刑，那你不是关到一辈子都关到这个样子吗？好，那因为关成这个样子的时候，所以当时的夭为了救这个儿子，他还组了一个黄金的这个律师团啊，有多黄金？那这么多人，好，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位，好，这位圈起来，这位好，看起来胖胖，对不对？你不要小看他，他是谁？他的姐姐就是希拉蕊，希拉蕊就是我们知道那个希拉蕊，差一点点是美国国务卿，美国前第一夫人，还有竞选过总统的希拉蕊，他的弟弟就是这位罗丹。好，所以你就知道，组成这么黄金阵容，那就没想到去抢救他儿子。3次的打官司都失败，对。那后来那怎么出来呢？因为到2010年的5月的时候，美国有一个最高法院就说啊，你不能够让这个青少年做这么重的刑啊，不能够这样子拘留他。所以也因为能够有减刑的空间之后，后来他就出狱之后呢，到2020年就返到台湾来。返回台湾来说，当然啦，因为他是这个夭的独子嘛，那夭当然会想要传给他儿子，然后传给他儿子来说，当然了，所以才会有为什么一定要开这个枪？我儿子要扶山，为了救你这个小弟，跑到这个所谓的这个天道门，你活要屏住。所以我来跟你讲，因为夭过世之后，今年的黑帮的腥风血雨恐怕会展开。岳峰来到现场来告诉我们，从今而后，夭今天离开了，在整个帮派组织里面会掀起怎么样？竹联帮内自己要抢上位，对，帮派之间抢地盘，会怎么样的腥风血雨？现在来讲的话，其实竹联帮它曾经一度分裂10几20年，那个时候赵爸子跟夭的嫡系来讲的话，双方就已经拼斗得非常的激烈。其实那个时候呢，为什么说那一场一定要办大？因为前面已经有天道盟了，天道盟那个时候呢，替把那一场是办得非常非常的一个精彩，所以呢，其实大家那个时候就在拱说，我们要不要干脆就是因为70大寿嘛，你不可能不给黑道的大哥庆祝70大寿吧？因为原本是要帮这个竹联帮的帮庆一起办，可是呢，警方有意见，你那时候办的时候，你不是打脸我们治安吗？所以呢，就用他的人生的70大寿，70大寿在华人来讲的话，你不可能不办嘛。可是呢，要办大，为什么呢？因为一开始要办在哪里？办在桃园，可是桃园的话，应该办多少？办500桌，可是出现一个状况，500桌一定会爆的，为什么呢？因为你每个堂都有自己的创帮的元老跟现在的堂主，那你500桌，你只请现在的堂主，那元老你不请吗？所以呢，你就变成说500、800、1000桌，1000桌你才容纳了下那么多的一个贵客，还有政治人物。所以呢，桃园爆的之后呢，决定办哪里？办南港展览馆。那个时候呢，其实帖子已经发出去了，帖子发出去没有撤回来的道理，而且呢，南港展览馆已经收了人家100万定金，你收了竹联帮的定金，你能退吗？那个时候的警政署长陈家章就说，你不可能在这边办，你在南港展览馆那个是国家的门面，你在那边办的话，我就雷厉扫荡。那你要把我赶去哪里呢？到底？后来呢，你知道吗？找，你知道时间越来越紧迫，而且第一个重点是帖子发出去的，第二个重点是说，你1000桌，你再怎么送，你到最后你还是得上百桌吧？那你要怎么办去哪里呢？那个时候的台北市，包括金华，包括君悦，问了一圈，都已经满了，你知道吗？我们不可能嘛。最后呢？后来找到喜来登是因为竹联帮的高层跟蔡家他们有熟，所以呢，蔡家就告诉喜来登的高层主管就讲说，你就留100桌，100多桌，然后呢，你也不用管是谁，然后你也不用收人家定金，然后这个东西来讲的话是老板负责的，所以是等到新闻出来之后，喜来登的员工说是竹联帮要来办，可是重点了，大家不知道喜来登在哪里吗？喜来登的正对面，善导市站。我们告诉大家，你不用知道喜来登在哪里，但是你要知道喜来登对面忠孝东路1段7号叫做警政署，他们是门对门哦，在警政署对面，对，他在警政署对面，所以那时候警政署长讲说，我不准你办南港，你在办到我家对门口是什么意思？而且后来是行政院长就问警政署长，对，请问说他们这样子是有要比较低调吗？办到我们门口，因为警政署的隔壁是行政院，可是后来就是高层的疏通，然后呢用寿宴的名义不挂公司的牌号，才把这个案子给办下来。我后来听说这场喜宴
所有的贵宾那个身家加起来有100亿以上，到底来了哪一些贵宾？证实11连白道都要进3分啊！其实11那一场的话，你可以看到来的人，这个人光头是谁？是尹衍梁。尹衍梁跟他是同学，所以呢，你知道吗？尹衍梁润泰的老板坐在主桌，那是什么样的一个场面？你说一般的民意代表来也就算了，一般的生意人来就算，尹衍梁一来就坐下去，兄弟，这是我们竹联帮的场你怎么坐我们主桌？所以呢，后面的老板们，老板旁边的人过去问好以后才知道说，原来他们2个有这么深的一个渊源。然后呢，另外一个是徐旭东，所以你可以知道说，那个主桌下去的话，一次展现我所有的黑白2道的实力。川普的关税政策点燃了通膨的引信，意外引爆了美中抢黄金、抗通膨的战争。你知道黄金在中国多疯狂？抢黄金的不只是大妈，而是20出头的年轻人。抢什么呢？抢那个0.01克都不到，薄到忘了它存在的黄金贴片。抢着做什么呢？没想到连美国都疯狂抢进2.7兆的金条，抢到连欧洲罕见大缺货。你知道金条用什么运吗？客机吗？船舰吗？还有一个你想都想不到的管道啊！黄金一个字，涨涨涨，再一个字，贵贵贵。是，各位观众，今天创历史纪录，台银的黄金存折1公克3505块，破3000了。由台湾有史以来第一次看到破3000，是破3000。好，世界的金价每盎司今天收盘是2830。是，我告诉各位，金价每盎司如果破3000美金，那也是天大地价的事。黄金涨贵啊，那怎么办？年轻人，你想要黄金吗？当然想要，但买不起啊，没关系，现在让你拥有黄金梦，各式各样黄金饰品纷纷出笼。现在最夯的是什么？是什么？手机黄金贴片。这什么东西呢？这是手机上可以贴黄金贴片，让你的手机也能够黄金金。这是真金不怕火炼的真金啊！我跟你讲，是对。淘宝的足金的手机贴片是已卖超过20万片了。过年短短几天，看到没有？是卖超过20万片，而且现在来了更这个平民价的，谁来买？各位看，哎呦，现平民价，对，人民币19.9块哦，哇，比星巴克一杯还便宜啊！是100块新台币不到。对，但是我跟你打，这个就2毫克足金，是，可能一般人都以为2毫克0.2嘛，0.02嘛，不是的，0.002。但是这么薄的一个这个黄金贴片，年轻人疯抢啊！我告诉你，25岁到30岁的女性是，她们都有黄金梦，是，身上一定要有黄金。对，如果能够花不到100块买个手机贴片，这多么好的事情呢？所以黄金抢棍棍，除了我们年轻女性开始抢黄金贴片之外，是美国人最阴险，他们拼命在抢黄金。各位要知道，川普把关税一提高，对，物价就上涨，通膨就上去了，钞票不就变薄了，对，大家就要买黄金，是才涨这样的。美国在川普当选之后，到今天为止，你知道从全世界各地买了多少黄金吗？多少？399吨黄金。哇！过去抢黄金是中国抢黄金，印度抢黄金，连美国都来抢黄金了。399吨，是什么概念？多少钱？2兆7千亿。2兆7千亿。是。好，那送到哪里去了？送到纽约的这个交易所的仓库里面去了。是。注意哦，这纽约交易所，另外我再跟大家讲，大家知道汇丰银行、大哥银行是他们的金库里面抢棍棍。为什么抢棍棍？很简单，你知道本来以前全世界黄金最多的是哪个银行？以前在哪里？英格兰银行。是，英格兰银行现在没黄金了。你以前被美国吸干了。不是，你如果到英格兰银行去取黄金，对，大概1-2天就可以拿到了。对，现在要4到8周才拿得到。哇，美国大出手，结果害欧洲黄金等不到了。我告诉你，在美国的机场，货运机一落地，神秘、神秘的车子，司机不知道里面带什么，他怎么运的？他要偷偷把它运到纽约交易所，是，汇丰银行、是，大哥银行，都是
司机是浑然不觉的。所以它就混杂在你看似正常的商业航班里面，用密不通风的木箱，你也不知道里面装文件或装什么设备，其实是亮晶晶、黄澄澄的黄金。很简单嘛，纽约交易所的库存量，你知道最近增加了多少？是75%。哪有一个金库的库存量会一下子增加70%？好，各位看过《终极警探3》没有？是，最近在布鲁斯威利破那个地下金库，他假借去这个制造爆炸案，是他主要是要去偷纽约曼哈顿联邦储备银行。联邦储备银行为什么来到这里呢？因为它是全世界最大的黄金储存地。是，各位知道联邦储备银行黄金占全世界黄金多少？多少1/4。是，好，这它总共有50万根的金条。50万根金条是一个什么数字？6500吨。哇，都放在它地下室，固若金汤啊！那大家一定觉得放地下室这么重，不会把它压垮吗？刚好它建在最坚固的花岗岩岩盘上面，特别挑对，的，特别挑。是，所以你要从外面去爆破花岗岩岩盘是不可能的。你看现在在动的那个门如此的厚实啊！，对，好，那你要从上面直直的下去。那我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当年这个《终极警探3》拍的时候，那个编剧写出来怎么去掏，怎么去盗，是吧？结果我告诉你，你知道谁找上他了？谁 ？FBI。电影里面的剧本，他说他是旁边有地下铁，是，还有地下通道，他把黄金从地下铁、地下通道弄走。那你不是破解了这些黄金能够运出去的密码 FBI 问他，你怎么会知道？45公尺之外，真的有一个地下铁，还真的有地下铁，真的有地下铁，哎呦而且你怎么知道？而且你怎么知道地下有地下通道？还真的去找了这个编剧算账，你看他多厉害。好，但我要跟大家讲，这个纽约准备储备银行是不可能被偷的。第一个，它这个黄金在地下5层，地下5层你根本下不去。对。它有各种声音感测器，什么的。然后注意看，来，我给大家介绍这个门。来，导播看一下这个门，这门不得了，这个门它钢柱是90吨，它这个9公尺的后墙，对嘛？我觉得这是走廊或者这个是玄关，没想到这是一堵门啊！一堵门。哦，好，这个它整个重140吨。是。好，我跟大家讲，它的门一关起来的时候它里面没水没空气，一个人在里面，一个人空气供一个人在里面活3天，72小时之后你就把戏吸完了，就吸完了。好，最重要一点，马老师1/4的金块放这里，是谁的金块？不是美国人的金块，谁的？世界各国的，世界各国的。哦，世界各国把它外汇储底的金块，对，都放在这里。所以这里95%都是世界各国的。是。那世界各国为什么放这边？2个因素，一个方便。今天我如果说跟你做交易，就把我房间金块搬2块到你房间去，就解决了。是，你听懂意思吧？对，跟老美做生意。对，第二个就是它太安全了。安全，它除了你整个你进不去之外，各位，它有118间这样的小房间。是，导播看一下。所以从这个地方进去之后，就来到这里了。小房间，那每一个国家上面有编号的，每个国家。好，来，导播看一下，这个门你也不要想看进去哦。这边有个密码锁，对，这边有个密码锁，这边还有一个3个挂锁，是挂锁的钥匙跟密码锁3个人负责，3个人，所以每一次来的时候，我只能打开一个密码锁，你徐逆向打开一个密码锁，然后再一个人负责，所以一定要3个人在，你才能够把里面的门给打开。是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